欢迎回来，大家好，我是小鱼，我是 Terry。Terry， 还记得我们上集拍的怀孕系列吗？哇，收到非常民众私讯的问题呀。不过这些问题呢，其实非常重要，而且是大家都不知道的知识哦。所以今天呢，我们又邀请了安生诊所院长吕秉正医师再来为我们讲解。欢迎吕医师。主持人好，各位照 TV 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在我们上集的怀孕系列有提到妈妈怀孕生产的过程，有观众很好奇像是双胞胎、多胞胎和单胞胎的生产怀孕的过程有没有一样？当然这个单胞胎它只要符合剖腹产的适应症，当然我们就直接就剖腹产，不然的话原则上我们都还是要尝试阴道生产，就所谓的自然生产，试看看生不出来我们再紧急开刀。那多胞胎的话，最多就是双胞胎。双胞胎它以前我们都也是尝试着自然生产，有一个缺点是，因为它第一个生出来以后，肚子的空间很大，所以常常不小心的时候，那个第二个小 baby 会变横位手就跑出来了。那它因为子宫又收缩，所以你要推回去又没办法推，所以变横位以后，第二个小孩子几乎都会没有心跳，所以会有这个危险性在。所以现在我们也直接就是大概都会建议那个双胞胎以上，我们就直接剖腹产。那剖腹产的话，因为现在的技术跟我们的医疗水准都高很多，所以第二个在横位再去冒险，所以两个相比较之下，当然剖腹产会比较放心。三胞胎当然更不用讲，一定是剖腹产。对于多胞胎的宝宝来说，其实是会比较安全的。对，所以比较安全。曾经生产过的那个小 baby 就来说，那个医师伯伯，那个当初为什么你没有先把我生出来的？就我差我哥哥差1分钟，为什么我当弟弟的？我说其实这个也没办法，因为好生的赶快在上面的，好生的赶快生出来，我不会选择说我一定要先让哪个先生出来，我一个生出来赶快第二个再接生出来，抢时间，所以谁当哥哥谁当弟弟没办法，这不是你能掌握的。那医生以你的经验来说，你曾经就是你知道就是在生产过程当中，你最多的在三胞胎。但是三胞胎的足月是32周，所以小孩子生出来都要保温很久，甚至有时候肺脏的成熟度都会比较差，所以合并症会比较多。所以现在大概我们就三胞胎以上，我们都会建议减胎，在12到13周的时候，胚胎都稳定了，我们就把它减1胎，或者是减2胎这样子。那这样对妈妈也比较安全，怀孕的过程也比较安全。那会如何评估说要减掉哪一胎呢？比较好减的那一胎，因为我们要用针直接去打药在小 baby 的胚胎的心脏，所以你当然一定要比较好手术的为主啦。对，再来这就是胚胎健康的。如果不小心打错了，对，真的是像是这些小细节真的都是很注意。那也是提醒妈妈们，像是这些产检，真的还是要好好去产检还有观众提到一个问题就是很多新闻都会说脐带血里面有干细胞，那妈妈会想说先生出来的宝宝先存个脐带血。以医生的想法会建议妈妈是真的要存，还是其实没有那么重要？其实假如经济许可，大概所有的医师都会建议，因为这个像我们现在有一些细胞培养法，就是到万一我们生病了，但是那时候的细胞都没有那么好，干细胞都几乎都没有，那么在脐带血里面是最好的，所以可以的话，其实我会建议能够留就留，自己用或者甚至给别人用都可以。到时候配对成功都 OK， 假如万一自己生病，自己有脐带血都刚好，最可以用。哇，原来脐带血这么重要，可是一个保命符啊。不过我听说女生在怀孕的过程当中幸运蛮大的之前有一个蛮红的连续剧，是女主角她在怀孕，她怀孕的过程可能特别想要，然后她就请了男主角来帮忙。那是真的会女生在怀孕过程心率比较大吗？其实也不是说心率比较大，她比较容易到高潮。因为那个整个怀孕的关系，所以血管都会比较丰富，所以血液都会比较充足，所以达到高潮机会会比较高。但是你在怀孕的时候，
就是前3个月跟后3个月尽量不要在意，前3个月可能容易早产，或者是流产，然后后面3个月可能会子宫收缩的这一些。原则上，假如说在中间3个月夫妻想要在一起的时候，一定要先生在上面，不能太太在上面。就是体位嘛？对，体位是这样子，因为这样才不会刺激到子宫颈，不然很容易就会子宫收缩。所以确认怀孕是可以做爱的，可以。但记得要避免前3个月跟后3个月啊。今天真的学到好多知识啊！对啊，学到了怀孕竟然还可以做爱，因为我以前以为怀孕就不能做爱了，会担心伤到肚子的宝宝，所以普遍人会觉得很像不可以。那么这么多的知识，大家知道了吗？谢谢吕医师在接受我们招 TV 的采访。谢谢。喜欢这支影片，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也别忘了帮我开启小铃铛。我们下集再见，拜拜。